希望四年后的你，嗯，可以继续唱歌，一直唱下去。我懂世界不如美好想象，原来现实慢慢筑起一道墙，挡住了枝桠，也关掉月光。残忍的不是偶然或忽然，等到下次遇见再相爱。谢谢庄凌云，希望四年后的你，嗯，可以继续唱歌，一直唱下去，然后最好的话得个金曲奖吧，金曲新人奖。嗯，然后最大的事还是希望你呢，跟家里的大家可以跟爸爸要更孝顺爸爸，然后呢要赚很多钱去孝顺爸爸，然后最重要的是希望你呢交到一个可以跟你在一起到很久很久的男朋友，最好是结婚啦这样子，然后早点成家立业，不要让你的家人们担心，四年要更成熟。对，谢谢。